搜嘎的外卖竟然是牛上脑、鸭脖泥、冻干鸡脖、鸵鸟干、南瓜鸡肉、沙雕鱼、酸奶冰、冬枣、青笋。他自己打包的外卖是这根草、羊肉冻干、骨汤沸水。OK。 慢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走了。 走了，哎，干嘛？这怎么着？没吃够，打包一根儿？打包回家吃。干嘛？我看外卖还在呢啊！好，拿家拿稳了啊，拿家吃啊。